一般说来，就是你感染了这个病毒以后呢，比如说它好了啊，那它体内呢会产生一些特异性的抗体，那它第二次感染这个病毒的机会是很少的，一般说来不太可能啊，除非是这个病毒又发生变异了，那么你体内产生的抗体呢对它没效了，才有可能二次得到感染。那么这是一种情况。第二种情况呢，就是说也许你的免疫功能很差，你产生的抗体的滴度呢也是很低，不足以来清除又重新感染上的这些病毒，那也是这个有可能会二次感染，但是这种比例应该是很小。应该说对病毒来说没什么特效药，就是抑制它的这个复制，它不可能通过药物把这个病毒杀死了从体内清除出去，还是要通过我们体内的一些免疫功能啊，特异性的免疫功能把这个病毒杀死，把受感染的细胞呢清除掉。因为一个药物或者疫苗研制，它是需要一个蛮长的一个时间，需要一个过程的。已经做好了，没问题了，好好休息，好好休息。